时尚界呢有流行这样的一句话，如果看女生的才艺的话，我不会看到手袋，但是男孩子呢会看到手表。所以现在手表来说呢，在很多人眼中呢是一种财富和品味的一种象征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带大家来这里看一看新款的男士手表到底的魅力在哪里。今天呢，请到了我们的胡杏儿小姐来到这里，去介绍一下她对表的一些看法。你好啊，杏儿，其实我今天看你的整个装束很漂亮，很有酷气的感觉。那平时你选手表的时候会选什么类型的手表呢？我其实也会是选一些中性的一点的手表，因为我可能自己性格比较硬朗嘛，我也会喜欢比较英气的那种打扮。那会偏向于黑色、灰色、绿色，先军绿色一定是最主打的颜色，因为最容易配搭嘛。其他颜色可能还是会深色为主了，因为我穿衣服上也是经常穿深色的。那其实男生要是戴手表的话，你会推荐哪一些类型的手表给他们？那我觉得得看他穿的是什么了，就是你如果是穿西装，可能皮带啊、钢带啊都行啊。所以今天呢，也请到了我们的香港的男子组合 CEO Star 来到了现场，然后讲一下他们对手表的一些看法哦。当然，手表它现在就很多款式啊，然后颜色也很多种选择，所以我们从色通已经可以配搭了很丰富了。这个手表啊，今天白色这个其实就配合我这个绅士啊、斯文的一点的感觉。我其实都其实手表跟衣服的颜色其实都挺有关系的。我自己都打算是，因为手表可以其实整个身体看起来是可能是最特殊的部分。其实我平时就比较喜欢钢表，因为的感觉是很有钱的感觉嘛。但是这个观念是错的，因为其实戴皮表的感觉一样有钱。一样有钱，而且有身份，对吧？皮表的感觉就是比较轻一点嘛，所以比较方便一点，所以隆重的场合可以 ，casual 的也可以，所以其实是很容易 mix and match 的。你正在收看的是 C Fashion， 你们正在收看的是 C Fashion， 我们是 CEO Star。